这件作品是母鸭带小鸭的一个整群的意象。那我们呢，这个母鸭带小鸭，就是要让整个科学园区呢看起来有温馨的这个感觉。希望高雄科学园区可以呢像母鸭带小鸭这样子，能够有传承的意义跟历久不衰。好，那我们希望带给高雄科学园区这边有有趣的活泼的，然后呢让人家可以很想亲近这边的这样的一个感受。好，所以呢希望这一组作品在这边呢让高雄科学园区能够带来更好的这样的吉祥的意象。好，就如同我们的作品的名称叫鸭到宝，那谐音叫做阿迪伯。好，希望这个来这边设厂的这些厂商呢，就像这群鸭子好像鸭大宝一样，能够非常非常的